test test testing testing， 可以吗？有摩托经过嘞，我们 studio 是不是不够好啊？我们少了很多细音的东西，其实少了吗？很多那种细音的东西，海绵啊、对，很弱、欸。刚好在被听起来好像很随便这样。可是我们花了三十多千做这个 set， 十多千，包买麦啊、相机啊、switch 啊那种东西哦。What the fuck？ 你自己不知道的，你是 finance。Can we swear here？ 哎，我们可以讲 what the fuck。Why not？ 没有 client 吗？可以啊。对，有 client 我们就不讲了噻。有 client 是可以照讲的。有 client 的话，我就 what the fuck 这样子啊。然后 OK 啊，这椅子。然后这个玻璃杯是认真的吗？不 OK 吗？这玻璃杯。然后这个怎么来的？啊？有这个东西的。我们是给那个嘉宾选择他要喝什么的，其实他可以自己做任何的调酒啊。讲真的，没有人喝 Cointreau 而已的，你懂啊？他还调酒。你是想说 Hennessy 加 Cointreau， 然后再加冰块？加一点 soda 这样子，对。所以 Hennessy 要 sponsor 吗？这个椅子脚长的嘉宾怎么办呢？叫剪短他脚啊。剪短。哎，我这椅子买不到了，就只有这一张吧，我这 IKEA 的那个木屐。哦， sponsor 的。没有啊，花钱买的。三十多钱是包买这三张椅子。三十多钱，但是有包椅子、包相机那种的吗 ？Sponsor by 你。看到吗？后面有这个照片，招商。是超李永基也没有错啊，对，所以过后会有产品可以粘在上面的是吧、啊？我希望哦，没有的话也是一样嘛，嘛，就是一样做啊。有产品的话就可以找商这样的，因为毕竟 podcast 的成本比较低嘛，嗯，所以如果有厂商想要加入的话，就是这个算是 Dublin Soda Channel 比较便宜的 product。是是是，我还可以分几个不一样的类型，只是啊、audio 的。Uh-huh. 植入或者是有画面的植入，或者是有画面跟 audio 的植入也不一样嘛。哇 ，talking business， 可以啦，这个 mic test 好了，我们第一集等一下就可以拍了。这我们好了的，我们可以做完的，真的没？师父万岁 ！test 完了啊！咚咚咚咚咚咚咚！我要吃斋耶，等一下，看你头，我想吃。我是真的确实在吃这斋。